要辅佐官方的附属医疗机构，反而对屏东一般的百姓，他的医疗贡献会比那个大医院还来得大。那所谓的那个就是包括的私人开的医院啊，还有齿科医啊、药剂师啊、产博，在日治时期的都有持续增加的。在屏东的部分，其实就大医院是没有增加，就是屏东医院，但是它在一些私人的开药诊所那个，还有所谓的产博啦，还有药剂师、齿科医师都有持续增加，就是在这个图表里面可以发现。那在54页这边，它就是有归纳一下，就是说其实很多时候，虽然这是日本时代，但是到现在还是很多部分是有些这些问题还是存在哦，包括他第一点谈到的是屏东的公立医院极少，哦，就是像现在其实公立医院好像就只有屏东医院嘛，哦，还有一些军医院以外，其实大部分都是私人的医院。那还有就是第二点，他是说医疗。它主要医疗的资源不平均哦，就像因为它其实屏东地形是比较狭长的哦，那其实现在的医疗大部分都是偏屏北，所以在屏南的部分其实比较医疗不足，那它在资源方面也比较分配不足。那第三点，他是说到说开业更少的是牙医师，现在的慢慢的可能，目前我是知道说好像念医学院的反而大部分现在反而首选是牙医系。他好像说牙医师就是第一个是，好像时间是待遇比较好，第二个是时间也没有那么那个。我看电视节目是说跟健保也有关系，而且好像说比较自由，相对一些医生来讲是比较。在早期，其实像我小时候我印象说很多牙医生他并不是那种牙医系出来，他好像是说也是有一点是跟师徒制这样出来的。好像是以前是没牌的，大部分是没牌的。那是补牙齿的，补牙齿的那个不一样，不一样。但是现在好像连补牙齿都不行，都是要牙医。还是有在做，还是有在做。齿模的，那是齿模师啊。那个没有证照吗？没有，那个没有，到现在没有证照。没有证照。是的。但是他有在营业。营业对，他没有证照，但是他有的按医生配合，现在也有齿模。我是知道早期好像就是也是师徒制的，就学了之后就自己出来开业。我小时候那时候了。那齿模的不一样，但是伊马香港，他也是有给人家磨出第三回。我弄给私底下嘛，是不是？不过现在好像就是比较，而且现在牙医都比较盛行，这样做。一个时代的产物了哈。那这个。在54页这个部分有讲到，就是说屏东医院那时候在战后，那时候在民国50年的时候是病床有122床，它是仅次于嘉义、台南。这个部分其实就是说，在当时的环境下，其实屏东医院算是很大型的医院。那后面这部分就是可能就是在讲说屏东医院的一些医生。那其实比较有趣的是，我看到的是55页第2段那边，他是说。当时内科医院有晨会巡访的传统，好像大部分医院都会有这样，但是它比较特殊的时候，它还会邀请地方上开业的医生一起讨论病例，这是现在可能比较没有的。他说可能是当时的医生也少啊，或者是他们彼此可能都是互动很好，就是说他竟然也会除了巡访的传统开晨会以外，也会邀请地方的开业医师一起来讨论那个病例。那后面就讲到屏东医院的一些历史，还有其他医院的如何成立的一些时间点。那这部分我就不细讲。那我们就来我们来讲那个58页好了。58页这个部分比较特殊，是屏东的基督教医院，它最有名的就是小儿麻痹治疗是领先全台的。那在那个时间点是很有名的，就是说它这里有。这里就是说，屏东早期基督教医院，它也是从所谓的1953年从一个小诊所，慢慢的到后来，包括国外教会的资助，到1956年，它转到1963年到大连路建设新的那个基督教医院。那它主要是针对了结核病还有小儿病，在台湾做了很多。那其实这份其实我看到是这个部分我看到是蛮感动的，就是说
其实早期这种教会医院是对台湾来讲，包括原住民，甚至台湾大部分民众，其实对这种比较特殊的疾病一般的公医院啊或私人诊所，其实他们都是避之唯恐不及。那这些教会医院其实都是帮台湾做很多啦，其实那时候其实很多以前认为怪病的，其实都是这些医院承接下来。那在60页这边有讲到护理的部分那这一块的话，在屏东的部分，他有谈到就是说，在战后屏东医院首任的护理主任曾赛珠女士的一些的那个经历她也是从日本时代在日本医师的诊所工作，那慢慢就是被他带进公家系统，各成为那个屏东医院的那个护理主任。那他这边在在62页谈到，就是说他在战后的时候，其实因为那时候其实美元也是对台湾帮助也很大那时候说台湾省政府安排美国的护士针对院里的护士进行3个月的训练，包括建立了3班制、铺床、洗澡及卫教等措施这部分都是由这个曾女士带领去训练，跟后来就是帮屏东的那个民众所进行一些这一块是比较有意思的。那其实这个部分我看到接下来这些就是包括卓德松医师的采访谈到的现在医护的问题他这里有谈到就是说。其实现在年轻护士普遍都留不住所谓的他们的大医院服务一般现在的医院，年轻的护士都是去那种医美诊所啦，或者是去一般的那种，或者是做一次中心，反而这种大医院需要比较好的。他说主要的原因就是写报告啦、进阶问题啊、准备评量资料与病患接触没有经验不到1年就走。处理病人的能力比较弱，沟通能力低，如果不适应就走了。他说，其实还有所谓的医护人员是责任制，如果没做好，本来8小时的接班可能要处理好再接班，下班时间就交替了。他说，其实，医护学校从学校到医院临床的鸿沟非常大，这会造成新护理人员的心理压力，跟学校学的东西跟医学上所发展的新事物跟不上。那其实我本身小朋友住过几次院我觉得其实病人在跟接触，其实医生见不到几次面，医生早上去巡访而已。其实反而常接触是护士其实我觉得护理是现在证明叫护理师，他们不喜欢人家讲护士，要讲护理师。我觉得是真的很辛苦了尤其是在大医院的护理师是真的很辛苦。那其实像我亲戚有一个也是今年也是拿到护理师的执照跟去实习，其实他到嘉义的长庚医院，他好像也是不太能适应，也是实习不了，好像待不几天就想移到别的地方去。其实我觉得，当然包括现在年轻人抗压性也有关系包括可能这里有谈到，就卓德医师也谈到说，其实基督教医院它其实。也有面对这个问题，但是因为屏东还有几个专科那个护校，还有包括他们的护理师花很多心血在身上，所以他们的流动率比较起来比较不会那么高但是其实我在青教医院常听到护士在抱怨他们的薪资所以其实还是有很多问题的。那我现在知道的比较多护士都大部分跑医美诊所或者是。做一次中心，他们是说比较轻松。其实这也是台湾的问题，目前的医护的问题。对，最主要是医师为什么护士的薪水跟医师差不多？但是，社会地位这里有谈到，就是说下面有谈到说，其实在日本时代，其实护士反而是一个好职业。他说。其实那时候在日本时代，他日治时期，他还是认为是女子高尚的天职。其实那时候他是说，其实护士在那时候还是认为
是比较好职业，不像其实像我们成长辈好像去念护校，好像是觉得是好像没有办法继续升学还是什么，有一点这种味道在。就包括早期好像王永庆成立那个什么护校，也是那时候初期的问题，好像也是有一些背景在。那第3节的部分，所谓助产士接生的部分，那这个部分在后期就在日治后期的时候就统称为产婆。那其实他说早期其实产婆，他并没有说受过专业的训练，还有拿到执照，其实都是比较艺高人胆大，所以造成那时候很多问题在，包括死亡率比较高。那到那个日治的时候，他就有一定的那个需要接受1年以上的教育，并通过产婆试验，才发给你执照。那他说那个助产士那时候会存在的，因为当初的医生能力太少，能力上不可能阻挡所谓的耗时的接生工作。那在65页这边写说，民国50年代这时候，政府是比较鼓励产婆下乡，有时候助产士下乡，那时候给他的奖励就是一台脚踏车、产包以及2年的房租补助。好，那在66页这边谈到一个蛮有趣的现象，就是说，在日本在1896年推行妇科教育，不过当初就是说台湾妇女其实那时候比较保守嘛，就是说其实他认为生产还是不要找医生，他比较保守，他还是情愿找那些产婆。那其实那时候选科的部分，它有一个数据，就是说到1915年的时候，总督府学校已经有364位毕业生，可是选择妇科的不到1%。他这里有举个例子，就是说屏东出生的台湾首位的那个妇产科医师黄登宇医师，他其实在这一块其实是包括他有当一些讲师啊讲义，但是他自己却选择当公医，他没有当那种纯粹的妇产科医生。也是跟那时候的环境有关系。那他在下面有谈到，就是说，随着医院整边扩建，还有大量中国移民，这就是战后了那时候国民政府来台带了很多那种外省中国的移民。那他说普遍外省的妇女不相信在地的产婆，所以在军公教身份享有公眷保的优惠下，纷纷转为医院的妇产科。那在民国61年，医生的接生率首次超过助产士，也代表是这个行业这一个已经慢慢的式微那就是一直到了民国86年，其实助产士接生的不到了那个仅有那个0.13%而已，所以变成说它已经式微。但是这里有谈到就是说，它在医疗这一块，就是说包括日治之前，包括到那个后来比较普及的，大家到妇产科看病的话。这个部分其实这一段历史其实就是所谓的助产士在扮演的很重要的角色。那第4节的部分就是说，西药的引进改变了用药习惯。那这一个就是我们刚才提到那个医生，就是玛雅各医生，他在当地那个刚用西药的时候，他甚至被当地人称为杀人炼药。他这里说，当地人说他是杀害汉人、挖眼睛、取脑勺制药。我在猜他这个会有这个说法，应该是看到，因为我看那个可能是会不会看到他们有那个标本，都骷髅头那种，因为西药好像都会有那个结构的，会不会是？就是在那个高雄那个是有一个蜡像嘛，上面就有说明啊。毒物的标志，毒物。英国领事馆啊，英国领事馆后面不是有蜡像吗？就是在说明一排人，他拿那个眼睛是挖他的眼睛，上面就有这个说明。对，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那时候他就是认为他的标竟然是杀害汉人、挖眼睛、挖脑勺制药，所以当时候就是开了20天就被迫关闭。其实我觉得这蛮奇怪，说怎么会去把他的药把它想的是那可能就是看他的他们的那个标志啊，或什么，或是他的标本，不然怎么会有这个说法？他上面的说明是说，他因为不用钱，看病不用钱，看不明显，所以就一堆那个原住民什么很穷，
看，很神奇啊！他这样可以治啊？怎么可以治啊？对，有时候其实就是这样，有时候就是一个时代，就是现在看起来很荒谬，但是可能在那个时代就会有这种那个。那在68页这个部分，就是他有谈到，就是说，他有谈到说，即使那时候日本人他比较重视西医，但是其实在西药的部分其实是很贵的哦，一般民众是很难去买得下去医治，所以还是以服汉药为主。所以其实会保存下来也是有这个原因在。那他这里就比较后段就有谈到说，药局还是有些药局还在早期的那个就是在早期的时代，那个战后的时候还是有药局向药剂师借牌执照，甚至会帮药剂师缴会费、年费，因为药局生意好，现在还赚钱。但是随着1995年实行全民健保，这些药局的生意变不好。他这里有采访那个树生的老板娘，这个老板娘也是，其实就是有药师背景的媳妇啦，就是我刚才提到了，她就是娶这个有药师背景的媳妇。这个老板娘认识，他就有谈到就是说，其实他们以前卖的就是可能就是一些成药啦，一些广播电台的药啦，或者是他说现在其实很多健康食品不一定要在药局卖，现在都在超商、大卖场，甚至电台或者是购物频道就可以卖。包括现在全民健保的药，你要去申请。他说其实他们早期也有做一些，也有跟健保局做这个申请，但是觉得手续很麻烦，所以后来也就没去做。所以他说其实现在药局要申请，反而是卖奶粉、尿布，所以说其实他说跟以前生意差很多。但69页这边比较有趣是，可能在我的成长背景是已经没有，但是可能在老师或者是药师这一块，可能就是可能你们小时候还是有，就是说寄药包，对，有吃过，他一段时间就来换药，顺着类的，他就是就是他就会固定有业务去你们家放药就对了。对，业务。1个月还是3个月？跟你们那时候是看医生不方便，就是先吃药，对不对？有问题就先吃药。那个是成药嘛，压腿背又常用药。不是很严重就先吃那个药，对不对？感冒药，肚子痛啦。等于是家里就有因此发烧。其实我觉得这也是一个时代的产物啦，像包括现在药局会视为，我现在听说全家，我上次看一篇报道说全家现在有一个策略啊，是要卖药。全家便利商店说要卖药，说要买药，就变成说，对啊，现在好像是说一个时代下，好像是买药更方便的，就是不一样。我前一阵子看了一个我故乡的安南区的那个，就是一本书叫《草地古镇》，它是一个日本受医学教育的三明治一样，它也是一样要也是用药包来输出电。那个他描写说交通不方便，医生少了，所以他就没办法说，所以他药包要放那边，你比较方便，因为并不一定找到医生了。那现在其实都比较方便，都几乎都没了哦。而且他说现在实施医药分业，药也不能随便乱卖。那现在有一种类似，现在电视有在演啊，那个类似这种道家服务的，道家服务的那种年轻人他就是恢复这个制度，说我就去看，那个算是医疗的创新制度，你就是讲培养出来年轻人直接让你家里面服务因为有些老人家他可能病了，他也不会去医院啊，你就去来类似简单的门诊主动到他补上来，基本上年轻人都搞出来。现在其实说，像包括前一阵子那牛奶不是出问题嘛，现在也是很多就是说牧场直送，就变成是有一点团购的味道，其实都时代都有一些那个。那在下面就是谈到就是说所谓的医药分离，其实有时候有一个政策就是有好有坏，但是他是说对药剂师来讲，
其实就相对而言就是比较提升他的地位嘛，就是说比较专业去分了。那其实我像我有一个同学，亲戚的同学，他刚毕业，他也是刚拿到药师执照，他说一个月就5万多了，所以算是还不错。现在来讲，一个月就5万多，在医院工作做药师的话就刚毕业的，基督教医院，我就去等很久拿药，我就不了解，他那大排长龙，有找不到药剂师，对啊，找不到药剂师量有限，所以只有2个窗口啊。以前比较多，不知道为什么，我爱找不到药剂师，钱多的，这边。这可能问药师啊，要是现在是药剂师比较算是需求，会比较那个。不会吧？不会是不是？到药局，就是到药局，不是到大型医院去，就是那种比如说小型的药局，药剂师如果可能到大医院跟，也许可能因为现在应该还是有很多药师，只是可能大医院跟小型的药局还是会有差，所以才像平时那种才会找不到这种待遇吗？是待遇。不是，他们有药生啊，也有药生啊，不一定说全部要生，有药生啊。有些药生也要实习的大家也实习。像我一个大学同届，我同届的同学，他是念雄中的，可他后来去考，其实他比较兴趣是美术，他就辅仁，其实他也是那种辅仁的那个艺术系毕业，就后来他也是家里面是开药局的，后来现在又回去大人院，又说要当药师，又去大人院，所以其实有时候可能他看好这一块了，现在药师这一块可能什么都会比较好。那最后面他有讲到就是说多重的卖药管道，那这部分就刚才前面有谈到，就是说有一些广播药，那个公播电台卖的药。其实这个我想到我一个同学的阿嬷，那时候他还在世的时候，就是一天到晚就是买那个电台的广告药，都买到家人都受不了，就跟他说你不要再买，但是他就说那种就是他就讲到好像是神仙妙药一样的药，然后这个很好，这个很好，这种其实这个都是很恐怖的啊。既然老人家会相信成这样，一定有他的行销厉害的地方。好，那第3章大家有没有觉得有没有什么想提出来的？第三章主要是讲说西式的医疗照顾的引进。那如果没有，我就快一点，因为时间也到了。那第4章的部分就是讲到公共卫生及传染病那这一块其实就跟我们的生活环境比较相关，就是说成长背景像包早期慢慢的就是一代一代上来，他面对的一些公共传染病就不一样。那其实最早期其实最重视就是所谓的公共卫生它的建立那公共卫生跟疾病的相关是非常密切，环境不干净会引发各式的寄生虫，而寄生虫主要是传染的各种疾病的媒介，因为公共卫生就是疾病防治的最，所以在包括日本时代或者是战后国民政府来台，其实最重视的就是这一块。那这里有谈到一些比较的那个，那有谈到说屏东那时候战后的时候，在比较缺乏医疗人员，加上卫生环境比较那个的，主要是在山地乡的部分那时候小朋友的那个蛔虫率的比较高，那时候常常会发现说，小朋友竟然很大的肚子，其实里面都装了蛔虫。这个部分他有谈到。包括我记得我小时候，我们以前念国小都要做那个老虫，那个柿子那个，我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现在国小没有了其实这就是一种时代的回忆，就包括跟老师或者是教师以前小时候更不一样那后面谈到公共卫生的推行，这部分我就不细讲了。那在那个75页这个图表就是讲到一些屏东各地的那个卫生所它的历史，还有包括它有一些它的那个，这大家有空可以看一下。
那我们到第二节77页这一块，那这一个有讲到说，其实屏东县它以前所流行的，包括小儿麻痹、霍乱、天花、肺结核、疟疾、登革热、SARS、肠病毒，包括近期的SARS 肠病毒，还有包括 H1N1，这个部分就是包括其实环境在变的，其实病种也是会突变的它一直在变，等到变到一个程度是我们现在目前我们自己身体没有办法就变成这个疾病，包括像 SARS 也是一样N1H1 也是一样。那这里有谈到就是说早期就是所谓的流行性脑脊髓膜炎，还有霍乱这有些早期的，还有包括天花啦、结核病这都是在那个时代慢慢的演进，有发现一些公共的传染病，它包括疟疾。那小儿麻痹的部分，就是在屏东来讲算是比较特殊，因为我们有一个评级那时候评级有一个医师就是对这一块就是着力很深，他是算好像挪威籍的吧？对，他是挪威籍的那个毕加士医师我觉得真的很不简单真的就是从北欧那么远来台湾又这么奉献，其实我觉得真的很不简单。就他有谈到就是说，他这里有一段他谈到就是说，小儿麻痹对台湾幼儿成长带来的伤害很重。我曾经向世界卫生组织要求那个疫苗，但是并没有成功，后来只能透过关系向制造疫苗的美国药商争取，最后终于如愿，也让屏东基督教医院从1962年从美国进口沙宾疫苗，并免费帮屏东4000名儿童接种，这也是台湾地区第一次大规模接种小儿麻痹疫苗的这一段口述历史。那他这里有谈到一个，就是说他那时候2010年回台湾很多他以前那个治过的小朋友，现在都长大了，都有来再跟他共聚那这里有讲到一个政大中文系主任高贵惠，那时候出生的时候是左脚萎缩，后来被医师矫正甚至还成为体育好手，大学还是垒球跟排球队队员这个部分其实我觉得我看到这一段我是蛮感动的他是说那时候其实才跟他收20块，减轻父亲的负担。如果然后最近好像有他的新闻，你说这一个毕加斯，他如果我现在应该看得到，哇，我印象。因为那时候就是他那个屏东基督教医院那时候有办一个60年，他成立60年，然后那快60年还是那时候好像就是有邀请一些医师回来，跟他是其中一个。好，那还有所谓的4E红性脑膜炎，这都是那时候台湾经历过的一些那个。那这里这一个脑膜炎这个有谈到一个屏东蛮有名的医生，叫做那个，郑中武医生他这有讲到说他如何在治疗的过程去发现这一个病虫有一个特性，而去做实验，甚至因为他这个发现让屏东让那个他有名，跟让屏东就是他甚至他这里写到说还促进了小儿科学会第2次到屏东县举办他发表了很多，其实这些都是在屏东蛮有代表性的意思。那还有所谓的登革热，登革热就是现在大家闻之色变的登革热还是没有办法，这个还是有在。登革热这个部分很早期，好像是屏东跟高雄是最严重的在近期的话，但是反而最近又是台南又爆发更严重现在一眼穿那个长镜，穿执行太神，这个把自己照出去，真照出来。然后这个就大家有空再看，就比较细节。那88页这里有讲到 SARS 其实也是我们都有经历过的，我们这
大家都经历过。那 SARS 其实我现在回想蛮有趣的，那时候我在台北念书，我租房子是住在那和平医院旁边。那时候其实也是蛮恐怖，现在想一想蛮好玩，就是有一点那个还包括前一阵子的 H1N1，还有艾滋病。那它这里就是比较台湾，就是的历史的一部分啦。那几乎全台湾都有。那但是它最后在91页有谈到，就是说屏东比较特殊的疾病，就是包括恒春的部分。它有所谓的葱脓霉菌性的角膜炎，这个可能跟落山风还有当地种植洋葱有关系。那还有所谓的，因为屏东也有很多的屏东靠海又有东港一些比较好的港，所以它也有一些讨海人也比较多，所以变成说它也有海洋菇菌引发的坏死性的脊膜炎，还有所谓的也发生过所谓的食物中毒。那这里讲到的食物中毒，包括早期可能环境比较不好，可能水源在工业化的过程水遭污染，那时候还是吃那个菌川或河水里面的那个贝类，所以其实也有发生很多的食物中毒，还包括所谓的海鲜什么都有。最后就讲到说有一些，还有我们台湾是养猪，屏东是养猪的那个嘛，主要的县市，所以也有产生一些那个带来的那个，还有包括那个动物性的那个钩端螺旋体病，这个部分我就比较不了解了。那这有谈到，那这可能就是谈到屏东这一章所谓就谈到公共卫生与传染病。那这个部分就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想提出来跟大家分享。这个登革热到现在都没办法那个好像每年都是会面临这个问题。可是我在想说，登革疟疾可以消灭，为什么登革热不能消灭？这个是不一样的东西啊。屏东现在还是有便利啊，对啊，都还是有